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。说到寿命，可能有些人会说，一个人一个命。有的人能活很长的时间，是个长寿老人，过了100岁依然精神矍铄的大有人在。当然，也有一些人短命，寿命终止时间很短，这样的就属于英年早逝了。长寿一直以来都是人们很热议的一个话题，很多人都希望自己长命百岁的，而我们的面相和寿命也是有关联的。那么什么面相的人会更容易长寿呢？大佬今天给大家分析分析。一、颧骨又高又大。颧骨这个名字很官方，若说是苹果肌，广大青年就知道了。颧骨是我们面部高起的部分，就是眼睛下方那里。颧骨高说明骨头的发育很好，骨骼坚硬，有助于长寿。有古书记载，颧骨是骨的根本，颧骨大骨头就大，颧骨小骨头就小。当然，颧骨大只是一种长寿的象征，具体还是要因人而异的。二、喘息不稳则长寿。喘息不稳实际就是龟息，如同乌龟一样听不到喘息的声音。龟息心境脉细平稳，有良好的心态，能够沉住气，心境好，临时就不生气上火，体内五行运行流畅，小宇宙顺畅，气场强大，所以自然能感悟自然，顺势生发，能获得长寿。三、齿坚密则长寿。太乙照神经中说，齿排齐坚固者为长寿，牙齿排列的整齐，而且坚固不动摇，这样的人可以长寿。齿密则骨坚，骨头坚硬则髓满，一生血生筋，精血充盈则神足。而牙齿坚密能撕咬食物，可以满足身体的营养供应，能吃能喝需要一口好牙齿。四、长脸三庭匀称。脸部要长，五官的三庭比例要匀称，额头至眉毛为上庭，眉毛至鼻子为中庭，鼻子以下为下庭。如果脸长，三庭比例平均者属于长寿之人。三庭中如果中下两庭偏长，也属于长寿之命。若中庭短促或下庭短促，或中庭偏长上下短促者，均不属于长寿之命。五、眼睛长。眼睛是心灵的窗户，可以看出一个人的内心想法。眼睛也是富贵之所，眼睛向里好一分，运势就会好十分。好的向里离不开眼睛的美丽，眼睛就属于人的心。向里中的吉祥富贵之眼，首先就是眼睛要长。长眼者精亮有神，血气足，人的寿命离不开气血的运行，所以眼长者寿命也长。六、目光有神。通过一个人的眼睛可以观察出这个人的身体健康状况如何。一个人的眼中之神是随着身体健康情况来发生变化的，所以若一个人的眼睛炯炯有神，他的目光看着就有一股元气满满的活力，非常有神的，这样的人精神气很佳，给周围的人也会感染到元气满满的状态。这种人自然的所有事都会比较顺畅，长寿也是必然的。七、寿眉眉毛长。相术曰，藏精于骨，现精于眉，发者血之余，眉者血之苗，精之源。因此一个人的健康寿元从眉毛相里就能找出答案。眉毛长者精气神足，身体健康，是长寿的基础。若43岁至52岁左右，眉毛中长出几根特别长的眉毛，属于寿眉，代表着精力旺盛，寿命长久。八、鼻子长。鼻子为中岳松山，鼻子不长，五岳四合就不通。命里五行流通者富贵长寿，相里五岳四合贯通者命运亨通，福气厚重，福禄高寿之命。九、耳朵长。耳朵代表肾脏肾经，耳朵高者肾高，耳朵低者肾低，
耳朵大者肾大，耳朵小者肾小，耳朵尖者肾尖，耳朵软者肾弱，耳朵薄者肾虚，耳朵长者肾功能好，肾气足。肾乃先天之本，肾精足，身强体壮，寿命长。十，耳大而红润。耳朵与人的肾脏关系密切，也是代表肾脏功能的重要指示窗。如果你的耳朵大而长，且轮廓分明，耳垂有厚厚的贴肉，肉色红润，那说明你的肾功能比较强劲，身体素质较好，比较容易长寿。十一，人中长。整个面相，人中始终代表着人的寿命长短。人中忌讳短促、平曲，男命人中无虚，忌讳没有棱角。人中并没有衡量长短的标准，不过人中的长短一定要结合整个面部来定。一般来说，人中必须要棱角分明而且深，正面可以看清楚人中的情况，长度偏长、偏宽、有肉都视为长寿之人。十二，双法令纹。法令纹是在鼻翼边延伸而下的两条纹路，若左右法令纹出现两条，则称为寿带，属于长寿的象征。十三，耳内有寿毛。人过四十，耳内长出黑色的毛发，称之为寿毛，主长寿过百。耳内有黑痣者，也代表长寿。相书论，长寿耳毫不如眉寿，寿眉不如相条，相条不如叶槽。不管怎么说，以上都属于长寿象征。十四，相条。向下双翟成一缕，此是人间寿星魄，说的就是相条。脖子有两条竖纹者皆是也。相条生出来，不论岁数早晚，只要有相条，均代表着长寿。十五，夜槽。人过六十岁，晚上睡觉流口水，称之为夜槽。白天流口水者为脾胃虚寒。相术曰，长寿者相条不如夜槽，可见夜槽被视为高寿的重要标准。一般情况下，以上特征能中三个以上的都比较长寿。如果没有以上这些面相特征，通过调整布局家居风水，也能提升自身的健康运，使自己更加长寿。大佬接下来教大家五种方法。一，处理到没用的东西，驱除负能量气场。父母年纪大了，一方面是出于爱惜东西，另一方面也是有恋旧心理，所以不喜欢处理老旧物品。天长日久，老人们住的屋子积累了很多东西，把屋子都快堆满了，有时候还会发出一些不舒服的气味，这样容易藏污纳垢，不利于老人健康。二，给家里摆放一些生命力旺盛的绿植。生命力旺盛的绿植在改善居室环境的同时，也给父母增加了很多生机。而且照顾修剪绿植，既可让父母怡情，还可让父母多些锻炼。绿植的生气是老人所需要的，也给老人增添了生命的乐趣。三，用明亮灯光点亮父母心中的希望。随着年龄的增加，父母的视力逐渐下降，经常有看不清楚东西的情形，所以不妨给父母换上亮度较高的灯，使父母的生活更方便，驱除心中的一些阴影，对孩子对未来充满希望。四，挑选更换床上用品、窗帘。父母卧室中的床上用品、窗帘有多久没有更换新的了？你留意过吗？为父母挑选色调淡雅、温馨的被单、床罩、窗帘，营造一个温暖舒适的家。父母辈经历了人生的风风雨雨后，不再追求奢华的感觉，更愿意安享晚年，沉稳宁静。朴素平和的色彩比较适合老人的心境，但难免有些温馨不足，所以用自己年轻的心态帮助父母装点他们的卧室，对父母会是很大的安慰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所选色彩最好是结合父母命理所喜，这样才会更有利父母的健康平安。五，摆放一些寓意吉祥的装饰品，增强家中的正能量。
心理调节对老人来说更有特殊的意义，寓意吉祥的物品在风水上产生的积极作用，对父母的身心健康很有利。比方说松鹤延年、福如东海、事事如意、福禄万代等寓意健康、长寿、平安的书画装饰物，摆放在父母房间，一方面可以让父母感受到你的孝心，另一方面吉祥气场也有助于父母。当然，除了面相和风水会影响人的寿命外，如果想要长寿，还需要注意自身的心态。心态都非常好，容易满足，对一切都看得开，不把怨气埋在心里，这样的人自然活得长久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愿您时时心清静，日日是吉祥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